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学习一些和下雨有关的汉语常用说法。那开始吧。外面还在下雨吗？还下着呢。外面还在下雨吗？啊，雨停了。外面还在下雨吗？对，下得很大。外面还在下雨吗？下是下，但是很小了。现在雨大吗？对，还是很大。对，还是下得很大。哦，已经不大了，已经很小了。今天雨下得好大呀！今天雨好大呀！雨开始下起来了。雨开始滴答起来了。啊，下雨了！雨哗哗地下得很大。哎呀，下起来了！你带伞了吗？天阴得好厉害啊，好像要下雨了。天气预报说今天没有雨，阴天。昨天我看天气预报说今天有暴雨。天气预报不准啊，怎么下起雨来了？最近一直下雨。梅雨季节特别潮湿。今天终于晴天了。真讨厌梅雨季节，洗的衣服总干不了。雨越下越大了，我们避避雨吧。怎么下起雨来了？完了，我晾的衣服这下全淋湿了。这种毛毛雨不用打伞。最近降雨特别多，很多路都被淹了。现在日本是梅雨季节。快到梅雨季节了。终于出梅了，到夏天了。我不喜欢下雨。下雨天我心情不好，你呢？我没事儿。你害怕打雷还是打闪？两个都怕。我被淋得跟落汤鸡一样。我不喜欢穿雨衣，我喜欢打伞。今天这雨一会儿下一会儿停。
今天这雨下下停停的。这雨已经下了2天了。昨天下了一整天雨。雨停了，我们就走。希望明天不要下雨。听说明天要下雨。要是明天不下雨，我们就去打网球吧。我带着折叠伞呢。